男子开车外出游玩，路过水桥时被冷血动物拦住，吓得只能躲在车里。现在在周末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喜欢趁着放假带着自己的家人好好出去游玩一番，好好的培养一下感情。但是外出游玩的时候也是会碰到危险的。一男子在周末的时候开车自己的私家车带着家人一起出去玩了，就在他们过一座桥的时候，他们竟然碰到了这样一件令人害怕的事情。当时他们就有点害怕，后来想想，那更是惊吓不已。原来当时男子看着前面那一座桥上没有什么车子，他就放心的开了上去，想着通过这座桥马上就要到目的的了，就可以好好的欣赏周边的风景了。可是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有一条鳄鱼爬了上来。这条鳄鱼一下子就挡在路中间，并且慢慢的向男子他们的车跑了过去。男子不敢压过去，因为他还是保护动物，但是车子要后退不得，这可怎么办？于是男子就将车子就停在了旁边，想等着这鳄鱼自己买去自己回去了。果不其然，这二位看到车子里的人都不出来，他就很无趣，就自己慢慢的爬回的好累。这男子一家人才放了心，忙将车子开了过去。幸好这一家子是坐在车子里面的钥匙，走在路上那可怎么办呢？万一这鳄鱼爬着追赶自己，也不知道这鳄鱼是哪里出来的。这里明明是大马路，但是出现了这样凶猛的动物，还是很令人害怕的。男子他们后面想想，幸好自己真的是坐在车子里面的，不然可能就性命不保了。希望过桥的人们要多加小心，千万不要碰上这凶猛的动物。图片来源于网络。